兄弟们，我修了这么多年的车，特斯拉的时候居然让我大开眼界。看，嗓子臂上面居然打胶了。特斯拉的通病呢，开起来打方向盘或者过弯路的时候，底盘咯叽嘎叽响，维修起来还巨贵。听到没有？蛮明显的。这个声音很大，很明显了。开起来声音更大。听着，只要在方向盘里头就有声音的。我们试一下那个减速带啊。也有，声音还变了，咯叽嘎叽的，这是难以承，这个声音真的是难以忍受。Later， 喂，啊，别回头，往那边打。喂，再往那边打。喂，嗓子比响，如出一辙。上次也换了几个嗓子柄。走。高师傅的上次也找我来换。高师傅上次是检查出来了，但是他这些车还找别人4S店索赔的。想赚高师傅的钱真太难了。他听说要很贵，他马上就跑了。这样搞不好。这车过保了没呢？过保了。哪年车啊？19年是。那当时买不是蛮贵啊？这个车子当时买是58万。这个贵？进口过来的？进口全运过来的美国。那应该是终身质保啊。这个他不会，这个我就不晓得他就应该终身质保吧。有没有打电话问呐？没有。你这么贵的车，现在新才是20几万块钱，你第一批被割韭菜的。那现在的车，一个它不是这个长续航版的。哦，它是450公里，这是600公里的，有这个区别在里面。哎呦，那你花50几万买，现在确实是顶配的30几万，那割到20万。那当然了。有那个后悔呀？社会的进步是吧？那你现在搞这个东西是又要自费的，到这里我们换了。那肯定自费了，自费。贵不贵这个东西？如果是买原装的蛮贵，买品牌的便宜。9年了，当然。原装的可能一个币可能要个1000大几吧，要2000块钱吧，原装的。哦，1-2千块一个，没就个贵质感，这有没得么事。那就这么贵啊？你买品牌的便宜，原厂的可能还不好买，而且不保质量。品牌的有售后可以保1年，品牌的可能就500多块钱吧。啊，这肯定是拿坏了呗。我们换的蛮多。换蛮多。这个东西我买改的。这是个通病，那个表换的蛮多。是个通病。这车子学几年了？这个研究下子了。好，行吧，先拆吧，泡水冲水多不多？这怎么是锈成这个样子啊？对吧？就这个支臂坏了，这个球头有间隙了。这是要原厂的，要品牌的。是哪里？行吧，那我就跟你联系货吧。这是什么胶从哪里来的？知不知道？不晓得。我看你这个东西零件全部进口的了，上面写的墨西哥制造的，我靠。是墨西哥啊？你猜？好，跟联系了，配件了。这个东西还影响安全了，因为这个减震器的那个仰角是控制上面那个仰角的，这个如果一脱落的话，轮胎就跑了。这还要胶的。它这个原车的都是铁加塑料的，不知道为什么这样设计，很少见。这我们给他买了个品牌过来了，这是全铝的，这么厚的纸，你看一下这，应该比你原装的扎实些吧？你看你这是空心的，还有塑料。不管这还重些了。铁肯定比铝重些了，但这个也重啊，这个重，这个重，这个是重些是吧？这个是实心的，你不懂。这个是我们买的改进型的啊，全铝合金的，我感觉这个制造的比这个还好。这个半面是铁，半面塑料。叶子对嘛，你会磨高了。高出来了。磨高了。我看停一下。
现在那个经过就是这样。手夹坏了要你拔过了或者跟着你我讲。我当我屋里个当阿姨商量。这个真年轻，他给你当阿姨啊，想多了。这个胶我现在搞明白了啊，吃以前也响，然后要售后的上门，然后用胶封起来的，两边都有，这好坑呐我，这样售后的。看这边是不是有啊？这边没动过的，真的这边也有胶的，这是个人抬的，这是胶吗？这一样的吧？算是糊弄人，知道吧？装好了，我们现在试个车。哟，我靠，你开的比我猛多了。你主要是那个声音，不是是速度。我晓得我急停是。这比以前更加稳点了，因为那边有间隙之后就会有点晃。可以了，解决问题了。这没给你瞎换东西了，一针见血。请掉头回去。干嘛？自动的开。前面涨5毛半呢？上午自己停车。会不会啥子失灵了？怎么可能呢？这不要是。通过把那个上支臂更换了一个改进型的那个铝合金的，这个问题就解决了啊。但这个问题有点蛮恶心的是什么呢？厂家知道那个东西有通病，是需要召回的，他结果呢是上门，是不是啊？上门然后把那个位置封的胶，这个东西蛮恶心的，是不是的？他专门自己上门来售后服务，他说搞减震器，我们现在才晓得他是把封这个胶。他们的行为蛮恶心嘛。他刚刚4年过来就学你了。